伟，你怎么看说黄国昌加入的这个民众党？我其实这个题目之前受访的时候，我就感到非常的无法理解啦。每一个人都有自己的政治价值选择的自由啦，就好像我也没有办法理解林昶佐他为什么选择参加民主进步党，一个在过去那么多的运动所开出来的承诺跳票的政党。所以我其实蓝白合不合，我觉得一点都不重要，因为他们过半了，他们就是有这个共识啊。他们对中国的这种不要不进，甚至于刻意提出符合中国利益、投中国所好的这一些政策，这个他们蓝白就算在总统上面没有合，他在国会上面其实是有同样的这个意识形态，我觉得这是非常危险。那伟，你怎么看说黄国昌加入的这个民众党？那您个人有什么样的感觉？因为他是你昔日战友。所以我其实这个题目之前受访的时候，我就感到非常的无法理解啦，因为我想这个是10年来台湾人民努力的这个方向，好不容易有些成果，突然之间，我们一个过去因为反服贸运动而得到政治前途的一位政治人物柯文哲，他居然讲说要重启服贸，然后侯友宜就接着跟上讲说他也要重启服贸，整个题目突然又回来了。我有一个很大的感触，就是台湾好不容易用10年的时间，慢慢的抽离中国的这个经贸的陷阱，而世界各国也都看到跟台湾一样的这个发展趋势。那一个符合国际安全的一个供应链也在重组，我们正走在一个对的一个方向。那一个已经完全过时的题目，突然被台湾的政客蓝白两边都整合起来了。那这蓝白如果过半了的话，对中国这种第一个完全过时的想法，第二个置台湾的这一个过去10年来的努力于不顾，也违逆世界的潮流，我觉得这对台湾来讲是非常危险。所以其实我在那几个月前就有想过说，是不是应该要加入是不是应该要跟许多在民进党里面的战友，因为其实我的几位无党籍的战友，不管是黄捷、吴峥，还有林亮君，那还有像之前的赖品妤，其实很多我身边的战友都已经加入民进党，还有更之前的非凡，所以在这个本来已经过时的题目，突然在台湾被这个又重新炒作起来，那我觉得我们10年前一起站出来阻挡的事情，现在应该也要站在一起。我想每一个人都有自己的政治价值选择的自由啦，就好像我也没有办法理解林昶佐他为什么选择参加民主进步党，一个在过去那么多的运动所开出来的承诺跳票的政党。如果要讲318运动的话，那请问两岸协议监督条例现在在哪里？如果谈反媒体垄断运动的话，请问反媒体垄断专法在哪里？如果谈野草莓运动的话，请问集会游行保障法在哪里？那针对林昶佐委员他个人的言论，我只能说我表示尊重。